我说有一个月没洗澡才有点，洗澡才有点开开。正好今天暖和，出来转转来了。姐姐阳光也给劲是呗。嗯，正好这个没风，嗯，有风了播出来。他没有出过这门来。嗯，顶多到厕所那儿。哈，你有我这家没睡慌了，都歇会儿。啊，你给你摆个板凳，妈，你睡慌俺往人往一晃就走了。哪会儿睡慌往哪会儿放。叫他。哎呀，你看他太好，你着急，哎呀，你爸爸管你点事了，慢点。哎，看韭菜不凉，行，你给豆上谁割的韭菜吧？嗯，你看那一撮一撮的，是吧？它这些都快，就是细。嗯，你看细了才长好嘞。嗯，看有人在那割呢，你看那。我割的。你割了？豆上那谁割的？别家也割我。哦，他吃韭菜不吃桃？我得把桃割给你了，哥们谁割的？那给你，那让你谁问呢？俺没割。这回谁割的嘛？连桃得韭菜啊？俺不割。你割呗。割。割韭菜一个桃的割啊。啊，一起来割。哦，一起来对。哈哈哈哈哈！那你给我割，你怎么说？我没说，那对了，对，这回没带回来。哦，带回来。今天来的呀？今天来。现在这晒不来吧？嗯。嗯，那就是你要干晒不？有晒出，哎，见错了，你看这个都是晒，嗯，那个黄瓜，到时候种能菜了，你给白能做人看见俺个种，行，嗯，我看你种不好，哦对，你看这个，你光给俺指挥，我到这会儿是吧，家门可脏，我是那看我那叶子，这个怎么家这个长好呀？都几年种的这地里，这个是年生的，哦，这个年生，这个你看你个也没家宽，啥吧？处处焦焦，长都横，看着，这就是一会儿就把它烧死了，你看见了没？这一阵都发红，这地上的桃还挺多，它等会儿这就不摘叶子，嗯，这再我能再给我造吧，出来，嗯嗯。哎，你怎么走？那走你都不死，哪家那个来？人家长都长了。再把它一直烧的，嗯。嗯。你也不能等了，你这还那个，放上山也太啥了。我俺也没空，俺也没歇。你看这叶子，大花儿穿大花儿样，你再穿地上皮的，你地上皮这个吧。哪能穿？地上这个嫩嫩的。哪能穿？嫩的嫩。你在家也赶紧把那晒我浇浇。嗯。除除五老头。你让你坐地头上看着吧，不不堵哪来。这家伙家伙这老孙。这有啥神奇的？这两起这个三秒哎，不知拉天的。我还有时候我也不能在这。还是那你都。这算是不行。哦，你这个算是不行，你这个三秒不是三个事啊？我找这个。这人算是的。人算是。人这算是的，人刮天是我走的，嗯，又不是干活。谁也不愿意。我这三秒给我烧死了，人家这白。哎。我三秒不行，不着急。那个是不能打算的，你让出来看看啊！你都这，你要说多气得多气得，这个得气得皮出来，对，那得气得皮出来，皮出来不来去了？哦，这个油漆皮出来了，还是油漆了？你这，你这出来，这里也放松了，来。好，这里放松，看见我这晒了，你们这晒没让我看高兴，韭菜看高兴，你看见几点钟晒没有？看晒他不高兴。俺哥伢也没听。哎呦，反正整溜了忘了浇了。看他粪丢太大了，都给烧成这个样了都。看，都是。好嘞，让我教教吧，教教吧，虫虫。嗯。我找个那狗会实在大。哦。三秒，我逮一个不用的狗给我害死了。这得教教，得教教。得教教，得虫虫。嗯，什么事？看。
开能翻上来，开开能翻上来的。翻上来了，落起来。哎呦，喜欢是多了。我看田野上，看他们木瓜草过，割顶，黑瓜草过割顶，这个，嗯，那得直接是我干的，不是，现在就得地瓜草过能顶，不能顶，等以后长几套，咱就得不长了是嘞，嗯，嗯，我看我不长顶，不长顶，等于，那就早一点嘛，你，你爸爸，把这好拿出来，嗯，对。